万古珍冠为猫王，马来烽火人斗艳，笑傲流连。欢迎收听笑傲流连，我是你的主持人凯明。这一期的节目我们请到的是 Winnie Im 严爱明 Snowberry 的 director。 Hello 大家好，我是 Winnie。那 Winnie， 你在这个食品加工行业就做了很多年嘛，但是据说你一开始的时候其实不是做这个行业，对吗？对，我不是做这个行业的，我是做通信行业的 telecommunication。 是，就那个时候其实你就做得挺好的吧。对，那为什么 会把从 telecommunication 然后转换到食品加工方面呢？就完全好像没有关系的行业。我在 telecom 的是一个部门经理啦，是，然后每年跟公司赚两三个 million， 很多，然后是做的蛮稳定的。对啊，就做的很稳定啊，为什么不继续做下去呢？哎，我有个台湾朋友，是台湾朋友，他就看到我蛮本事的，然后就想跟我合作，就搞了一个生意，然后就叫我加股。就是你就做28线吧，然后我就找一个公司，然后取一个名字，然后就开始，然后这个名字 Snowberry 是我取的。所以那时候是抱着其实想要尝试一下不一样的东西的心态。对对，就是要抱着尝试的心态，而且我只是 part time， 就是 consultant 这样子，然后我对这个食品行业也不熟悉，然后他就说你不用怕，配方我有，机器我有。那我就说好，我就开始去玩这个生意。那么你从 part time 做到现在这个程度，就是在马来西亚算是非常数一数二的专业的食品加工，是怎样的一个过程呢？可以说很挑战啦。就一开始有遇到什么样的问题吗？因为我朋友他把这个生产这个雪花冰的配方给我的时候，我很高兴啊，因为有机器，然后有配方，我以为加水加香精加奶粉就可以做雪花冰了。是。后来才知道配方交给我手上的时候，我才知道这个东西做出来不成型。为什么不成型呢？就是你朋友之前不是已经正在做了吗？就他还会有不成型的产品吗？会啊，因为我觉得那个品质不稳定啊，有时成有时不成啊，所以对我来说还是不成啊。雪花冰怎么说成和不成呢？那冰如果你成的话，出来的效果雪花冰是粉粉的，那如果不成的话呢，是整块冰啊，你都没办法刮它出来。所以要又或者是太粉了就没有什么质感，或者是太硬了就直接是一个冰块而已。对，就是一个冰块。然后你刨出来雪花冰一碗的时候呢，一下子就出来就融了，就不是冰了，是水了。那你就知道这个东西不稳定了。是，那怎么办呢？那个时候你又完全没经验，你就只是 part time 而已。我是 part time， 可是我出来真正做这个雪花冰的时候，就是因为我 full time 了嘛，他就把这个全部都交给我。那时候你已经转化成 full time 了。啊，转化为 full time 了，因为老板也知道我在外面搞生意。然后没办法，他也要求我辞职。那我 就之前那个 telecommunication 的那个职位就被要求要辞职。对，所以就转化成在这食品加工方面变成 full time 了。对，变成 full time。然后我以为就是应该可以做吧，配方有，机器有，然后结果原来不行。但是怎么解决呢？就是这方面你又没有经验。没有经验，因为后来才知道原来我的台湾朋友呢，他是把那个配方从台湾一包一包，他也不知道里面是什么，就是一包粉掺这个水掺这个这样子做出来的，就只可能直接照着别人的配方然后照着用就是了，完全对，照着用就是了。那 我没办法，后来我就得要去问人来慢慢做。刚开始的时候我还没有做生产，我只是做批发食品这方面的，是，然后就认识了一些食品批发商，然后我就问他，你们可以介绍一些卖原料的公司吗？然后他们就慢慢教我去找公司买这些原料。所以是那时候是因为这雪花冰
也许同样也是需要想要想办法知道这个雪花饼要怎样制作怎么改善，然后你又在找其他的这些果酱的卖果酱或者就是买卖这些果酱的生意，然后是想要更进一步去了解这里面的原料吗？对，我后来批发这些果酱呢就很好奇，我看到也不是很难做吧，为什么要想到要去做果酱呢？因为批发给我的那个厂做出来的果酱也不稳定，也是你觉得这个质量还不够好？对，质量不够好，那我就想到哎，应该自己可以做吧，然后就刚刚好遇到一个公司，他说不然你跟我合作一起做，我有市场，你就负责生产，我也大概知道怎么做，那结果我又去做果酱了。后来在做的时候，一合作的时候签了名了，开了公司要做的时候才知道，原来他也是不会做，又是同样的问题啊，又是同一个问题，所以没有办法，我就得要去再研发、再改进。是，所以也就是说，在那之前都没有，都还不知道这原料什么，只是找到人合作，然后一起就可能以为对方有原料或者配方， yeah. 对方了解，然后一起合作，结果发现大家都一样不知道啊。他都不会，我很坦白跟他说我不会，可是他说他会，做的时候才知道原来他也是不会的。嗯，那么到最后怎么解决呢？就怎么去学习啊？就遇到的人都不会的时候，然后就有一个人介绍我去一个批发商买原料。那个哇就很高兴了，他肯教我了，那我就很高兴，时常去找他，每天都去找他，他就哎呀既然你那么好，哎我们也相处的不错，我就教你怎么做吧，那我也很高兴有人肯教我了，因为也没有学院可以学嘛。嗯，那你就是跟我买原料，我就跟你说什么配什么的，那我就买下来，买下来就开始买小包装，我也没有去多问，反正我也是做小产量嘛，卖我一公斤两公斤五公斤还好，那我就自己回去试。可是当我要大量生产的时候，我要买20公斤，为什么你会卖我5公斤5×4 4包的，为什么你不卖我20公斤30公斤一大包的？他说我们是已经包好了，不然你会掺乱。结果我看我说你叫我用的东西是什么原料，为什么都没有名字？名字你也不懂啊，你只是要 gum ABC。就是在那个时候，你预定的这些厂商，他其实给你的原料都可能不知道来源来自哪里。对，他就直接交给你这个原料而已。啊，他只告诉你这个原料这个是 gum。他就写编号123。这个是另外一个 starch。这个是567。那你就这个加这个。这个用多少，这个用多少，功能是什么，你不用问那么多啊，你就这样加上去就对了嘛。反正就是他们要把这原料保密起来，不让你知道。对，他们是用很保守的，就是保密的，不跟我说。所以就因为这个方式的原因，你没有办法自己尝试配不同的配方是吗？对，没办法的，没办法。而且你也很害怕，因为毕竟食品是一个良心的一个生意嘛。就是如果出现食物的问题，出现食物问题他不需要交代，因为生产的是我。我比他更怕，对对，而且会闹出人命的。对对，所以好像很基本的，你问他这是什么，他会告诉你这是防腐剂，他整天吩咐你别放多，你别放多，那我说多少是多，太少会坏，太多会吃坏人。应该分量是多少你也不用问啊，我告诉你放这么多就是这么多，就是不告诉你这个怎么去计算。他也不告诉我原来在食品啊是有一个 food act 的。那 food act 你应该告诉我怎么看嘛，我又不是没读书的人，我怎么也是一个大学毕业，对不对？所谓的 food act 是一个条规吗？还是对 ，Food Act 就是一个条规，它马来西亚的食品条规，就是说，就各种原料该放多少分量，多少分量都有的。也不是每一个分量都有的，只是凡是控制品就有。然后有些防腐剂，某些国家不给用，那些你必须要懂，必须要了解。那我就很纠结，就是没有办法，有一个学院啊，或者是有人教我的，就没办法。
就一开始都没有、oh yeah. 就因为这方面都有很多阻力嘛，你都没有办法知道，这些人都不告诉你这个分量，是要自己去找对对找人，找什么样的人啊。后来遇到一个朋友，我介绍一个食品专家给你啊。其实他以前那个时候十几年前，他就是啊，也许有些人会认识他，我也不记得他名字了，是一个女的啊，是他们叫他做着啊 Coconut Queen，马来西亚的 Coconut Queen， 他是第一个研发 Coconut Powder 的人。介绍我给他认识，然后我去见他，我非常的羡慕。每一个打电话给他都是大公司、大企业，然后就叫他几时有空过来做这个配方、做那个配方的。那我就坐在他前面，一直在等他有空跟我谈话，他就一直在听他跟别人谈话。然后我看他解决问题，我蛮羡慕的，因为他是。人家很崇拜他，真的，因为 very knowledgeable， 就是你那时候的偶像，这样。对啊，可以说是我的偶像。然后我就想，有一天、我要成为他，是，要很会研发产品。所以就最后真的是跟他交谈到了吗？有交谈，他就的确是坐我前面。所以就有分享了很多这方面的知识。原来没有，一点也不交。是，他是说这是我们是一个 service 服务，你要做什么产品我可以教你啊，费用是很贵啊，真的很贵我真的没办法，就那时候没办法。那么怎么办呢？就得要继续再找啦。然后他后来就有一个人告诉我，不然你去马来西亚政府部门吧，去 University Botanic Malaysia 应该看找有什么教授可以教你的。是啊，我真的去那边啊，然后他们就说不然你去马迪吧。那我也去了马迪，然后去找他们，然后我去看他们有真的有全套的设备，是做果酱的设备啊，食品的设备啊，全部都有。然后也有教授啊在那边，然后他就说你想学什么，那我说我想学做果酱。这个很容易啊，是，你几时要过来啊，这样子。就他真的去了我的厂，是，就通过这样的方式找到真的是有人来，终于有一个专业人士来教你了。对。然后我说要费用吗？他说不用费用，我过来看看。哇，多好。他真的过来。可是他一过来了，他看到我之前，当然我必须要已经做了一些产品。然后他就看到我一些有一个产品，他就说你会做这个，你教我做这个吧。我就奇怪了，应该是你过来教我，对，你应该是说专家才对啊，为什么是我是来你问我怎么教你了。他说你会做这个，那个时候我做了一个 drink 叫做 Galaxy Juice， 我自己把它名字叫做 Galaxy Juice， 我做了那个 jelly， 那 jelly 呢在饮料里边它会浮起来的。马来西亚果冻啊，对啊，那个果冻，小小颗的果冻，我自己研究的果冻。那个果冻研究了9个月，他也真正傻发誓。然后就他看到我做的这个饮料，他很好奇，他说为什么你会做这个，既然你会做这个，你就不应该再问我怎么叫你做果冻，师傅你都很厉害了，他说我很失望，他这样子告诉我一个答案，结果他什么都没教我，就走了。所以那个时候，其实你已经不知不觉中，已经比他们还要厉害了吧？好像会一些吧，也没有说很厉害，因为我还是不满意，我还是想要找人可以学的。那我就也问人家，因为我除了要研究怎么用这些材料，还有就是控制瓶要怎么用，分量在这方面没有人可以告诉我，我应该参考什么。我就找不到一个答案，所以我对自己很不满意，是也很不安心。可是毕竟还是要赚钱嘛，所以还是推出去卖当然我每一样分量，尤其是防腐剂，他叫你放80克，我都放30克。少好过多就找一个不会出事情的量就是了，安全最重要。对，自己看到不会坏，就是少好过多，这样子的心态来做这个产品。然后呢颜色也是一样的，
那我知道颜色对人体不好，就染色剂。对，染色剂虽然是食品的染色，可是我也是用很小很少的分量，因为我觉得凡是对人体不好的东西我都少用。嗯，是。嗯，那么在这样的过程中，就是你想你需要不断的提升嘛。那现在你还有什么样的，就是还有怎样的路呢？你毕竟现在你好像研发了很多很多很多产品吧。对对，就是这个过程是怎么，就是还在继续的往前啊。后来又认识一个卖机器的老板。嗯，然后他看到我，他真的说佩服了，佩服。就自己一个人摸索到这个程度。对对对，你从零这样子开始摸索，然后你从一个高级的一个经理，赶下来做这个食品行业，现在你面对的都是大部分都是没读书的，都是做小贩、做厨师的，读很少书的。是。嗯，然后我也帮不了你很多，那我只有给你一个建议。啊，别投资那么多，啊，有些二手的机器你就买回去玩玩，带这个玩玩的心态，万一你不成功也不会太破费。就通过买二手机器先了解这个是怎么运作的。对，啊，我就第一次买了一个二手的那个搅拌那个粉状的东西，就是做那个卡布奇诺。做咖啡粉啊，巧克力粉啊，自己配。是因为市场卖的咖啡粉巧克力粉很贵，贵不用紧，又不好喝啊，那就过不了我自己了。是，所以我就说好，我买回去自己配。所以你那个时候其实是不满意市面上的这些产品，就觉得都不够好。 我都一直在不满意，所以才一直在我自己挑战，所以不断不断的进步，不断的去寻找更好的东西啊。对对，嗯，所以你接下来这些产品都是这样的心态吗？就是在市面上吃到每一次新事情还都是这个心态，因为不满意，对，吃到不开心，哎，这个不好，我可以做得更好。对，他也得去做。然后另外一个后来我吃，他说我带你去台湾啊，我给你去看一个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啊，他就是那个台湾的三叔公。嗯，做麻薯的。是我第一次人生中第一次吃麻薯，那时候的三叔公还不是很大，嗯，也不小了，但不是现在这个规模那么大，现在很大。他就说：“哎，你要不要做这个麻薯代理？”那我就看看那个价格，哇，这么贵，马来西亚应该买不起。嗯，我就一直念着，我其实可以自己会做麻薯，自己研发就不需要通过他们了。对，可是这个产品是在头脑里面想着挂着最久的，然后就是最没办法做的。为什么会没有办法做呢？是因为制作方法很困难吗？因为我不会做。我不会做。嗯，然后我一般呢，我想做一个产品啊，我就会去书籍，去书店买书。烹饪书吗？烹饪书，对，我就买烹饪书。然后我就从牛轧柜开始怎么做，牛轧柜我也不会，那我就看看，哎，这起码还是柜，怎么变麻薯？所以我想来想去都没办法做，真的没办法做。不过说起来，就是你这制作过程一开始，就是当你研发产品的起点，都是先到这个书店或者烹饪的买烹饪书，然后自己在家里制作，制作出来吃了自己满意之后，才想办法把它变成就是工厂能够生产的食品。对，嗯，就是正常来说，就是我们普通人可能会觉得这种食品研发应该是很简单哈，也不是很简单，或者说应该很严肃，就是可能你进到一个实验室里面，然后一堆人在研发什么，就想办法这个配料加这个配料，然后有什么神奇的事情发生。哦，在电视机可以看得到。嗯，所以它其实只是一个很算是非常非常居家的方式，就是研究出来这个味道之后，才想办法把它转化成工厂的。对对，那么其实你刚才说到麻薯嘛，然后一直都没有做，没做，直到怎样的契机才开始制作麻薯？后来做月饼过后，才会想到要去做麻薯的。所以是先制作月饼？对，做月饼，做月饼也是被人家骗进去做月饼的。被骗进去这个，对，是什么样的情况是被骗进去的？一个香港朋友，他说我跟师傅买了一个配方啊。我们投资一个机器，他投资不是我投资，我告诉他我不会做，
啊，现在有配方了，我有机器，那我你就做吧，真的，就来我给你看，好吃吗？说好吃，这个配方就可以做出来了。哇，我很喜欢挑战的，又不用出钱就可以让我摸的话，我就一定会去做。就天上掉下来的馅饼啊，不需要出钱，而且已经有配方，人家还很愿意教你怎么制作。对，他会教我做，然后师傅会过来教你怎么做，我都付钱了。那个香港人说，我说好，那我去做吧。结果配方来了，他就生产出来。哦，原来这个东西丢进机器里面不能做成一粒粒的。那你之前你做给他看的是什么？那是用手工做的，那是手工月饼。手工月饼怎么做5000粒、10000粒啊？就那个手工月饼做出来是没问题，但是当进入工厂的这种加工的情况的时候，就出现问题了，包不出来了。嗯，包不出一粒粒的。就是月饼在这制作过程中会裂开、会爆开这样。我完全不能包、哦。嗯，完全不能包。哦，根本没办法。那么怎么办呢、啊？就是时间要到了，不是吗？对，就前后应该还有3个月吧，应该还有3个月。可是你扣了他要卖的那一个月，就剩下2个月。他说：“我说我没把握嘞，第一真的没办法包。”他说你自己想办法吧。那我就没办法了，人家都投资钱了，那我就自己去研发那个冰皮的那个粉。是啊，基本上最困难的就是那个皮，嗯啊，我以为是那个皮，结果就把那个皮做出来，然后就做了那个月饼馅，然后开始包。所以之前有问题也是那个皮的关系吗？对，那个皮撑不到，撑怎么说呢？它不能拉得很阔，所以就包不上嘛。嗯，也包没办法包完整个馅。因为他们有个对比的嘛，68先是那个线，然后40、60还是60、60、50、50，这个总之每一个对比你都要去试啊，知道你最重要是、最重要把那个月饼包起来，是包起来才能够硬化。硬化就是月饼上面我们今天看到很漂亮的这些花纹呢。对对，那个很漂亮的花纹。嗯嗯，后来皮做出来了还是不能包。包就破裂，然后又要试看第二天会不会破裂。你现在包可能没破裂，是进去冰储一个星期后破裂，哇，心都跟着裂开。就那时候本来以为拿到了一个很已经很完整的配方，结果制作出来之后有问题，然后自己研发之后还要在短时间内一个一个的去尝试不同样的方式去解决这个问题。后来、香港顾客也没办法了，他说好，你要硬化你就加豆吧，加一点点那个白豆下去，加什么豆都好，总之最重要月饼要硬化嘛，你硬不到花怎么叫月饼呢？所以加了白豆这个就能够硬化了。对，因为他之前单单做榴莲馅太过软他就没办法硬化。嗯，就里面的馅太过软，所以在硬的时候会变形嘛。对，他没办法，根本没办法成一个花心。是啊，所以就加了一些豆。那我说我不担保了，那不需要担保了，总之我一个月内里面把它们全卖完就是了。后来我说好吧，我不用负责的就可以了，你就负责卖，我就负责做。真的是第一年的时候是这种心态去做这个月饼的，就是第一次遇到这种问题也没有办法，只能够后来能包了。原来机器有一个硬化机又不能硬，你怎么放豆还是不能硬？可以啊，再放多一些啊，放到榴莲剩下10%、20%没榴莲味的那个，只有整个豆你就可以硬。可是又过不了啊，因为这个是榴莲月饼，榴莲月饼怎么没榴莲味呢？也不准放香精哦，是香港顾客不准放香精。嗯，哇，这个很挑战，所以变成没办法。第一年的月饼每一个是用手。用手就是用那个手印的话慢慢一个个印出来的，就不是机器印出来的，是你们的员工一个在印出来。所以整个生产的房间里面你只有听到砰砰砰砰砰砰一直在敲，之前都是你的员工在不停的想办法印这个月饼、你印出来过后你必须要被它倒出来，你知道它有点黏了又倒不出来，也没办法，不知道怎么为什么它倒不出来。花要印得漂亮的时候呢，
就压得很紧，压得很紧的时候，另外一个问题出现，每一个月饼打不出来，打不出来就是每一个月饼是敲出来的，所以 所以打不出来是卡在这个那个硬膜里面，硬膜里面，对，所以就每一个就往桌子上敲拍，就整个房间都是乒乒乓乓，乒乒乓乓，把几千粒月饼煮出来。那个时候应该就大家都加班加的，对对对，就是只有他一个顾客。嗯，那你看得出这些月饼制作的不只是月饼，就是各种这些食物制作方式都不简单，都需要一步一步的从研发，然后怎么去制作，然后在生产的过程中还要想办法解决各种各样的问题。对，后来过了中秋，他就说：“哎，机器放着没用，你试试做麻薯吧。”啊，我不会做麻薯嘞。就那个时候，就他，那么他其实还挺乐观的嘛。就是第一次遇到那么大的问题之后，还有那么有信心啊。哦，他很高兴了，因为他差不多是全香港应该是属于第一还是第二个人在香港卖榴莲月饼嘞。哦，他是第一个做出这样的东西的。我猜是吧，他很高兴，当然他不是第一个，他知道还有其他的，可是算是先驱之一了。对对，他也是先驱之一，然后呢就是还很骄傲的说我们的还比人好吃嘞。不知道是安慰还是什么，我说是吗，我也没去香港。他这么说，第二年再改进没问题，他也没有责怪我。嗯，就成功解决了问题就好，是不是？对，只是我脑子里面就是一直在想怎么解决问题，可以做得更加好。对，就不会再有这一次这种被逼出来的问题。虽然他接受，可是我自己不接受。是，那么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得出，其实还有很多很多东西还没有分享，但是我们的节目已经来到尾声了。那么这一集其实我们也看得到，就是你作为一个创业家，要说有很深奥的东西，其实它只是很简单的不耻下问而已，就是你是不停的通过一直问别人，找到别人，不停的学习，不停的学习，然后提升你自己，才来到你今天这个位置的。对对，我也不知道第几年啊 Google 开始盛行了，是，然后就开始找资料就变成很方便了，我也不需要再问别人，就是现在直接能够通过网络然后找到你以前找不到的资料，是吗？对对，然后我真的是时常就是在 Google 那边，比如说我要找色素，然后我讲 color， 讲 key in color， 就很多东西关于 color 的东西，它的 control 啊，它的那个范围啊，要怎么用啊， color 原来也有很多知识的，每样进去 color 有 natural color， synthetic color，我慢慢去学，然后什么 color 可以用，食品的颜色，工业的颜色，这方面都可以慢慢从 Google 那边慢慢去找。就现在后来就，只要我肯一直在读书，一直在 Google 上网上在找资料，找资料，一直看，一直看，一直看，就真的学习很多了。就不停的学习啊，可以，所以可以说啊，现在的人，如果你想要创业，你就没有别的借口了。以前还说要找人问不到人，现在有了 Google， 你基本上你。我现在很简单，现在你想要做蛋糕啊，不单单 Google， 现在连 YouTube 也很多。还有直接是手把手教你这样的，对，怎么制作。他妈妈一个 step 一个 step 慢慢教你，真的很幸福。现在真的可以学，当然。这个东西做出来是可以在厨房里面做出来吃了，当然要拿来卖，要用放一年的小了，还需要是很多研发的，还是你还要进行，可能就真的还是要需要找其他的方面去成长去学习了。对，那么是做食品方面呢，我们除了要知道怎么控制原料，还有呢就是你必须要了解怎么包装啊。还有你要放 container 啦，那些东西啊，包装还有机器，你全部都要学习，你要会控制。因为机器方面呢，你要用 stainless steel 的机器，白钢也很多种啊。然后你可以不可以洗得干净啊？洗清洁剂你也要会懂啊，这全部你要学。然后接下去呢，你就是另外一个把关了，就是你要学关于卫生啊的知识。要卫生的时候你就要申请哈拉啦，马来西亚你要申请哈拉，你要申请 HACCP 啊 GMP Standard 啊，这全部都是要读书的，这全部要知识来的，你必须要懂。是，
那么这里还有很多细节，可惜我们现在节目已经不够时间了。Yeah. 那么我们这一集就说到这里，然后相信下一集我们会有更多这刚刚你说的这方面这比较细节方面的分享。那么这一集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好，拜拜，拜拜，谢谢。